料到了，金管会就宣布，希望各公司发纪念品的地方跟股东会的报到处要分开，开会的时候也要采用梅花座。跟时间赛跑，大家埋头苦读，但国家图书馆自修室里有多达238个座位，学生们都聚在这，是否会成为防疫破口？自修室呢，其实是有展览设备的，然后我们把它撤掉了。那整个一组座位跟一组座位之间的距离是加大的。座位加装隔板，桌与桌之间也加大距离，前后门都打开，增加对流。到国图自修室必须实名登记，不关闭是为了考生着想，不让他们多花钱往速食店、咖啡馆跑，也方便查阅博硕士论文等参考资料。学生们也纷纷力挺。去